如果你真的这么喜欢我的话，也不是不行啊。看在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你又这么听我的份上，我可以当你一个晚上男朋友。小天，啊，我又不喜欢你，是要当你一个晚上男朋友？没有了，我开玩笑。你干嘛要说你不喜欢我？你知不知道你讲那句话，就好像一场大风暴，把我还没有开始的初恋都给吹垮了。连那种单恋的可能，也被你这个超级的电冰箱给冷冻起来了啦！你这个大笨蛋，谁会喜欢你啊？像你这种零下100度的大冰箱，鬼才会喜欢你呢！去跟企鹅谈恋爱吧你！小天，你不要拉我啦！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就是喝醉了。喝醉就可以随便乱讲话，我是大白痴，我刚刚讲话都不算数，我才不喜欢你啊，杨佳佳！不要再吵了。我为什么不能说啊？你是我的谁啊？你什么态度啊你？夏天，怎么样？我就想要说你是大笨蛋，大笨蛋，大笨蛋！夏天，我们不要再吵了好不好？为什么？你有什么资格管我啊？我觉得你就是一个大笨蛋，大笨蛋。就是第一次我背着他走，却不感觉累，而且我想要背着他一直走下去。说说不清。
过，看一下也没关系吧。干嘛？怎么还偷看我洗澡啊？那不然一起洗啊！好啊，来啊，就洗啊！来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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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啊！来啊！怎么样？从小就一起洗澡啦，好了，去睡觉，去睡觉。啊，对，不吵你们了，我们继续啊。我比你们还要兴奋。哎，你误会了，我没有。今天跟阿蒋的进度真是大要进，不但接了吻，连不应该看的都看了。现在我还躺在他的床上，害人家小鹿乱撞的。可是虽然经过了这么多事情，他还是没有说他喜欢我，这到底算什么啊？要得心脏。